繼續係新上榜嘅歌曲，亦都係佢一個新嘅嘗試啊！今次佢嘗試 R&B， 亦都嘗試用一把性感啲嘅聲線。張雨晨 Romantoxic 新上榜第19位。用稻草壓垮忍耐，用心來把你寵壞，放心我認出海，只會掀起一些澎湃，接近我放低姿態，通往幸福的路上為債，再慢慢加快。祝福係張雨晨自己填詞邱澤星，監製咧揾嚟佢好欣賞嘅幾階松 Jeremy G。張雨晨 Romantoxic 新上榜第19位。